Hello，大家好，我是 Taka。我最近拜读了四世的民间都野村克也的一本著作《野生教育论》。这本书是2013年在日本出版，台湾在2015年由大牌出版所发行，目前已经绝版了。我是在二手书店买到的。这边先帮各位介绍一下野村的著作，光是一般出版的书籍就有将近80本，日本地区比较特殊的文库本和新书加起来也有50多本的著作。文库本和新书大概就是古早时期的文字类 YouTube 的概念，主要是一些时事和知识类的小读本。而今天要介绍的这本，虽然只是众多著作的其中一本，但书中也完全讲到野村之所以不论在球员还是监督时期都能不断拿出好成绩的原因。相信野村克也 ID 野球的盛名，大家都有听闻过。现今日本职棒监督乐天的石井一久、西武的石发彦、火腿的 Big Boss、养乐多的高金城吾，还有阪神的石野耀大，以及前日本武士队的道叶笃纪，这些监督都曾是野村座下的得意门生。不知道各位有没有觉得谁最得到野村的真传呢？影片后面我会说说我的看法。那有关这本书的内容和心得，我会用4个章节来和大家分享。野村出生于二战时期的1935年，在他的童年时期，正是日本职棒在战后大复苏，成为日本人精神寄托、蓬勃发展的时期。一直到国三才首次尝到肉是什么滋味的野村，也决心要靠进入职棒赚钱来让母亲过上好日子。他在1954年以练习生的身份进到南海鹰队，在那个没有选秀和一二军制度的年代，练习生想要站上职棒舞台基本上是不可能的。果不其然，野村在首年球季结束后就收到战力外通知，最终是靠着以死相逼的死缠烂打才得以留下。也就在这个时候，野村的野性被唤醒了。为了要在职棒生存下去的野村开始了自己的特训，因为家中贫困，他用酒瓶装满沙子代替哑铃重训，要练习握力就买一颗便宜的网球来捏。接着，终于也被他等到机会，成为球队的正捕手，并且一路拿下打击3冠王头衔以及600轰的成就。野村他自认天分比不上长岛茂雄和中西泰等天才，所以他更加苦练自己的打击。遇到低潮的时候，也是用增加训练量来试图改善。直到有次，他不论再怎么增加训练，打击率甚至还下降，野村的野性才再次被唤醒。这次他终于意识到，要赢过那些怪物们，技术上不行，那只能靠头脑了。他在看了大联盟的四哥男 Ted Williams 的著作中写道，投手举起球准备投球的时候，就已经决定要投什么球种了，这时会出现一些小变化，而这个小变化让野村开始研究起投手的习性或小动作，来判断他投出的是直球还是变化球，进而让他达成3冠王和2000安打的成就。他也曾因为怎么看都看不出道尾何久的球，于是拿着当时这种16厘米的摄影机去偷拍道尾投球，看到胶卷都快被他看破了，才找到道尾投球的破绽。看影像轻松，这种再稀松平常不过的一件事，在当时可是一大创举，还因此被媒体大幅报道。道伟在得知这件事之后，也一度非常生气。这种想要在球场上生存下去的动力，被野村称作是野性的展现，也可以称作是野村流 ID 野球的起源。因为今天只是读书性的分享，有关于野村的球员生涯，只有非常非常简短的提了一下。前面讲的都是有关于打击方面的野性，其实野村在其他各方面也都展现出十足的野性。在书中可以看到野村时常引用各种的名言金句，像是引用《论语》里的典故，或是苏格拉底曾说过的话，完全可以体会到他从书中获得了巨大的收获。这也是他在担任监督时一直告诫球员的，要自觉无知无学。他认为要自觉无知才会有求知的欲望，学习的意愿也会更加强烈。野村表示，他曾在担任球评的初期，才深觉自己还是这么无知无学，对于要如何传授他丰富的棒球知识，竟然会感到词穷。这些都是野村对于唤醒野性的体悟。到了他担任养乐多队监督的时期，才可以不会感到迷茫的带领球队创下佳绩。而在那个时期，持续唤醒他野性的是不想输给带领巨人队的长岛茂雄。野村和长岛并没有过节，野村也认为长岛真的完全就是个天才。球员时期，长岛因为巨人队的光环加持，野村常常比喻长岛就像在太阳下盛开的太阳花，而他自己就像躲在阴暗角落的月见草一般。他的监督时期隶属于同一个联盟，才点燃了他对长岛前所未有的对抗心。他认为长岛担任监督时的调度和布局等等，向来都是靠天资和直觉，而自己则是秉持着理论应战。如果输给了长岛的直觉棒球，就像是他整个人被否定了一样。野村最终也靠着这股输不得的觉悟，带领养乐多队夺得4次的优胜和3次的日本一。野村在书中讲到了很多很多有关他所教导过的选手间的故事，像是养乐多时期的古田敦也、高金城吾和道叶笃纪，阪神时期的新庄刚志、石野耀大和井川庆，乐天时期的三崎武司、岛基宏和田中将大等等。这边我就来和大家分享一下影片最前面提到的几位现任监督在书里的故事吧。
首先是养乐多高金城屋监督的故事。其实有关高金的故事，先前在他的专属影片中有提到过。野村在看了西武超级哲也的声卡球之后，觉得一样是侧头的高金，如果能有颗声卡球就更棒了。但那时的高金仍对于他的直球很有信心，于是野村就让高金用直球面对当时是高卒新人的松井秀喜，然后松井就从高金手中挤出了生涯首轰。自此高金便唤醒了野性，开始修炼声卡球，接着一路投到了大联盟去。而阪神的石野耀大监督，野村在书中较少提到他，主要是在讲当时会让石野成为主力捕手，其实只是用三去法从四人中选出一个比较好的。其实野村也没有不喜欢石野，甚至对他在赛前会议时都很认真听讲，很有印象，也深知他有很旺盛的求知欲望。不过就是在作为捕手要领导投手这块不是很满意，野村认为石野的配球太过保守，危机时只会一昧的配外角球来避免长打。他也用了各种方式来唤醒石野的野性，像是对着石野说连续三年垫底球队的正捕手不是真货，或是让他强制轮休等等。尽管最后野村在离开阪神前还是没有摆脱垫底，但后来石野也跟着新野宪一拿下日本一，更成为联盟代表性的捕手之一，这些都让野村倍感欣慰。对于石井一久，野村在书中算是给了个爆料。野村表示，石井在刚进到职棒时，是个站上投手球后就会开始害怕，而无法发挥完全实力的典型的怯懦者。尽管他有着已经具备一军实力的直球和曲球，但因为很怕投出四坏球害到球队，而导致在投球时很容易被打者看透。于是野村告诉石井，如果你的球被打安打的话，是派你上场的我要负责的。不要去想四坏球的话要怎么办。石井也真的听进去了，并且慢慢找回自信，接着也成为日本代表性的左投，然后进到大联盟。野村也对石井在2013年表示不想只靠棒球生存，想尝试更多的可能而加入吉本兴业仪式感到欣慰。这就是野村在书中一直不断强调的，人生就是要不断的有求知欲望的表现。西武的石发彦监督很可惜的在这本书中没有提到，不过石监督和野村是有着很大的渊源的。当初石发彦收到西武的战力外通之后，选择到了给出5000万日元合约的养乐多队，而不是去给出了8000万日元合约的罗德队，为的就是想要学习所谓野村式的棒球。而石发彦在到了养乐多队后，不仅真的学到了 ID 野球的精髓，还成为野村再生工厂的代表性人物之一。其他有关时间度的故事，有机会做到他专属影片的话再和大家介绍。有关于野村和新庄 Big Boss 在书中的故事，最让我印象深刻的是野村首次在新庄打击练习时给他的一些指点。野村表示，我才给了他一些基本的建议，而且话都还没讲完，新庄就回他，等等，你讲再多我也听不懂，再见。这时野村才明白新庄这么有天分的球员打击率竟然只有20%多一点的原因。于是在这之后，野村总是顺着新庄的意，一下让他打四棒，一下让他登板投球。因为野村知道新庄这个人激不得，如果讲得太刺激的话，他可能一怒甚至就不打棒球了，所以才用了这样的方法让新庄可以不断对棒球觉得有趣和刺激。而新庄现在也持续在贯彻这个找新鲜感的理念，成为了一个球队的指导者。我想这应该是野村想都没想到过的吧。最后是前日本武士队监督稻叶笃纪和野村的故事，这边先让我卖个关子，因为我觉得这段故事对稻叶蛮重要的，想要留在下一支他的专题影片里面。这边可以先跟各位分享的是，野村表示稻叶是少数他没有给过什么专业建议的选手，他一直都很认真。当时和宫本胜也还有真中满被他称为是三只勤奋的小麻雀，从进到职棒就一直是这样敬业的态度，难怪稻叶能得到这么多球迷的喜爱，也得到这么多球员的尊敬，愿意为他效力。看完这本书之后，会完全体会到为什么野村和他的 ID 野球能够如此成功，也会很惊讶他真的是学识渊博，而且思想非常前卫，难怪他在书中对于别人的吐槽都可以这么犀利。像是他对出版社的编辑说，要写一本野生教育论，那你应该去找长岛茂雄才对。还有冷不防的就讲到王贞治在球员生涯初期，每天晚上在银座酒店都是一间一间的喝。另外，我真的也很佩服他的记忆力。这本书是2013年的著作，正是乐天在成军后首次拿下日本一，还有田中将大拿下24-0的那年。野村对当年日本一大赛的评价是，两队表现都不太好，虽然打满7场，看似刺激，但是内容其实很差。重点野村也不是讲讲而已，他是可以很清楚的讲出哪个时间点、哪个 play， 还有那时捕手配了什么球和打者的心理等等。还有他在书中也讲到了1992年的日本一大赛，他对当时广泽克己在三垒起跑慢了一次的描述，就像是刚刚才发生一样。然后还用隔年春训第一天练滑垒的事当做整本书的开头，为的就是要球员们记住，在球场上的每一球，不是上天堂就是下地狱。搞不好当时练跑垒的球员都没有比野村记得清楚。然后看到这段，我突然回想到今年球季。火腿一场比赛中，青宫在三垒执行双盗垒战术时也是起跑慢了，
虽然回到本垒时也很接近，是有机会挑战的，但新庄监督完全无动于衷。赛后新庄也说，清宫犯了那样的错误，一辈子都不会有出息，起跑太慢了，果然是师叔同门的表现啊。最后回到一开始的话题，我自己认为前面提到的五名监督是石井一久和新庄 Big Boss 最有书中野心的感觉。石井只用了两年就拿下 GM 兼监督的大位，应该算是野性展现的极致了吧。而新庄虽然今年只是第一年当监督，也不知道会不会是最后一年，不过从一些报道中和比赛战术时的安排，还有他也曾一直和媒体说到他和选手讲过，不要想急速全垒打，确实击球才是最重要的。这也呼应了野村在书中曾和宫本胜也说过的，全垒打就像糖衣毒药一样，一旦尝试过绕垒包的滋味后，就会想着要打全垒打，这样的心态是没有办法一直都打好的。我想新庄应该也有很认真拜读过这本书吧。这些都能看得出新庄很想用成绩来证明野村曾说过的外野手出身的选手没有名监督这回事。最后再一次推荐这本《野生教育论》，一本少数台湾有翻译有关日本棒球的书，看完不只可以知道很多选手的小故事，相信对你的人生也会有一些特别的体悟。好的，那今天的分享就先到这边，喜欢我的影片别忘了订阅按下去，我们下支影片见，拜拜。